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蛋蛋找骨头，这是一个做家庭维修的视频。喜欢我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，我会持续更新我的视频。今天是装3个柜子，2个床头柜，一个茶几柜，然后还有一个窗帘，总共到手不到200块钱。我给客户谈的价格是400块钱，然后到手才100多块钱，差距是没有一点大，反正基本上都叫啄木鸟吃完了，啄木鸟拿走60%的利润，没什么花头，现在生意越来越难干，大家不愿意出钱，啄木鸟抽成还抽那么高，下面就开始干吧。
如果在里面发现有什么问题，要多放一个那个商家比较应该没什么问题，
不是一个了吗？各一个，那咱们什么？你不是说各一个吗？大哥，你说各一个，我问你那是不是2个？你说各一个，那有监控，我们听监控好不好？一开始谈的是一个茶几柜、一个床头柜加一个窗帘，然后我问他要400块钱，然后他同意了。然后这个屌毛我装完的时候，然后他跟我说还有一个。然后想想那个床头柜也没有多难装，不想跟他扯。你反正就是最后一个活了，你扯那么多也没有意义。你碰到这样的屌毛，也难缠，索性就给他装了吧。这种人下回知道这个地址来都不来。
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这就是对我不断更新最大的动力。还有一个装柜子的视频，仪器没电了，没法录了，所以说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。